崽子们，我来啦！最近下了几场雨，小院的草苦苦的长，我准备来个大清理，用对工具，事半功倍。快起开，这东西太危险！院里的东西啥都不浪费，这新鲜的草，鱼嘎嘎爱吃。鱼长大了喂猫，猫粑粑喂草，草长高了喂鱼，完美。之前好多朋友想看看小院，还有我自己设计制作的猫房子，那就先从这棵猫树开始。因为院里的树全是这种带刺儿的，咪咪们没有攀爬的地方，所以给他们做了这棵猫树。本来这个位置是我建的中式猫窝，结果被一场大风给刮倒了。材料拆下来也没浪费，又做了个抽屉式的猫咪公厕，两侧是出入口，加上防蝇虫的小窗户，一拉开就能铲屎，打扫也很方便。这是前几天做的3层隔离室，旁边是小病号各自的药箱。之前的小病号已经康复出院了，这几个是新来的。这只叫小仙儿，是个品种猫，但是啥品种我忘了。这个大懒胖子有30多斤重，他俩都是被人遗弃在宠物医院的，我给接到小院了。希望我帮忙找到合适的领养人。猫树的旁边是碧宇大餐厅，地板当时没刷油，都已经发黑了，围栏也被他们踩断了，重新翻新一下。拿好吃的也不叫我。这围栏修一下还能用，这下看着舒服多了。餐厅旁边是橡果猫窝，当时在网上看见这张 AI 图片，很喜欢，就试着做出来。样子虽然不是很好看，但还挺耐造的，就是围栏让崽子们打架弄坏了，修一下就行。很多朋友担心会漏雨，有缝隙的地方都拿胶给密封住了。瓦片是这种一片叠一片的，雨水就会顺着流下来，不会渗进去。在旁边是这个巨型猫爬架，蓝二和蓝帆这眼神清澈的像大学生。你看看平平这双眼睛，裹满了星辰大海。这麻绳也被抓成麻条了，也重新翻新一下。我检查下工程质量。哎，发现个好东西。来，钩子，给你个好吃的。什么玩意儿？小院的树上老多大马猴，听说这玩意儿可贵了，好几块钱一个。给猫爬架也改个颜色。这样看着就好看多了，刷上漆也是为了更耐用。到饭点了，孩子们也饿了，再回去给家里的小病号弄点吃的。汤圆很喜欢梳毛，顺便把屋子也收拾一下。肉眼看不到的猫毛灰尘，这个绿光显尘灯照得清清楚楚。大颗粒的猫粮、零食渣吸得很轻松，用完后放回基站。挂杯可以自动清理杯壁上面缠绕的猫毛和垃圾，不用再手动掏灰，一点也不脏手。1.8升能用2-3个月，满了直接扔掉，很方便。家里猫咪多，小院和家里都放了一台。吸尘器是养宠家庭必备的清洁工具，真的很好用。回小院继续干活，这个是糖果猫屋，给绝育的小流浪休养的地方。怕猫咪应激，空间相对密闭，留了一扇通风的小窗户，里面可以同时容纳4只猫。旁边的这个洞洞是洗手间，在旁边是冬天做的保暖阳光房。因为有些猫咪被霸凌，天寒地冻的，蹲在外面好可怜，就给他们做了这个。建造的时候放了加热板，冬天能达到25度。当时设计的时候，屋顶这里没有封死，想着夏天咪咪们可以在里面乘凉，果然派上了用场。这亚克力都给撞碎了，正好拆下来改成夏季凉亭，垫子都拿出来洗洗，冬天可以再用。切块木板，这样能挡雨。这也是冬天建的3层公寓，是给从浙江来的13只猫做的，里面贴的保温棉，铺的地暖，冬天能达到20几度，夏天里面就有些闷热了，留着冬天再住吧。对了，还有他们的水吧，之前好多猫咪去喝地上的雨水，太脏了，所以给他们做了这个自动饮水机，跟餐厅是连在一起的。吃完饭可以直接过去喝水。这个干饭墙好多朋友都喜欢，设计的初衷是为吃饭打架和护食的猫咪做的，这样互不打扰。下面安装了轮子，雨天就可以推到雨棚下面。有喜欢动手的小伙伴可以找到每个猫窝的制作视频，跟着我一起做。小院所有的猫屋经过一番改造，又能继续发挥它的余热了。